在整个音乐当中，我们用了京剧的打击乐和京剧的衬腔来进行我们的这个中西的融合。那么这个既不失普契尼作品的原貌，同时又丰富了他的听觉感和东方的来自东方声音的给予他的这么一种影响。那里面有青衣啊，还有古诗加进去的，这是以前从我演过全世界上百场的演出都没有这个元素。很多观众说：“哎呦，加入了这个，中国的元素、京剧的元素，太有意思了，太有意思，从来没有过。”